买的这个戴森 V15，其他的所有这些接口都可以接上，接到这个主机的马达上来，都试验过了，只有这一个长的这个接头，这个也可以正常的接上，只有这一个口接不上。这个口和它那个口是一般粗的，一边大的，它套不进去。它要小一点，像这个小一点，可以直接插进去。像这个大的，跟这个外口是一般大的，怎么都没办法套进去啊？这什么原因？有谁能知道？可以帮助解答这个难题吧？如果实在不行的话，我就明天去戴森店里去问一下吧。还得把这些东西带过去，太麻烦。你看，这个口和这个口和这个口是一般粗的，这个是一般粗的。你看其他的这些。你比方像这些，它这个口都是比它小一些，它是可以这样直接插进去的，这样一插进去了，然后摁这个横疙瘩，一摁就拿下来了。但是这一个不行啊，这个口跟这个口是一般大的，是插不进去，什么原因呢？你看这些，所有的这些都是可以直接插进去的，都是可以直接插进去的。包括这种弯头弯的这种，都是这样形状的。你看，这都可以直接插进去。你看插进去了，然后拿下来，摁一下就很容易的就拿下来了。包括这边的这种小型的这种吸尘的，这个也是很容易的。你看，都非常容易。这个拿下来了，就是这个不行。你看这个口比这个口大多少？大了这么多，它怎么可能插进去呢？如果是你看这个口插进来，这个就很大。所以说，这是啥原因啊？是不是它少件了？明天我要去商店里问一下。